现在呢，现在我们来去观看一下，我们已经用了这个轴，然后接下来用了值来去呈现我们的资料内容。那接下来我们可能会希望了解说它的一个使用性，所以呢，我们在这个地方有一个就是看连续性，看连续性的工具，所以点它。至少这边我们大概了解哦，原来2018年第一季有一点点，第三季有一点点。可是既然是呈现连续性，我建议各位应该要包含那个没有资料都要留那个空间，因为你不能跳过了一段时间，好，因为有时候我们可能要分那个淡季旺季，或者是它在哪一个季节是有高频率，这样的话那个第二季没有出现会让你产生视觉的错误。什么叫视觉错误？你看这样子的话，你会觉得好像大家都差不多高，一跟2100有很大的差别吗？或者是2100跟什么2600好像差不多，那是因为我扁平化了，这就是视觉化分析的一个需要请各位稍微注意的。好，那所以建议各位，请问这是不是轴？轴就算没有资料也要呈现那个空间，所以这个时候呢，我们要在轴里面把这个 post today 改成显示没有资料的项目，这样2018年第二季才会出现，要这样来去看。好，这样来去看的话，我会觉得就是说，诶，这是一二季，对不对？这边是一二季，好，然后这边是2017年第一季、第二季、第三季、第2016，诶，这边是不是产生一个问题？请问一下，我们看连续性资料是从什么？一定是比较久的资料看到比较近的资料，比较久远。我们一定是先讲黄帝夏商周，没有人从民国开始往前推嘛，对不对？所以我们把这个顺序颠倒。请问这个顺序颠倒怎么做？点选它，这边有一个顺序，请问是依照，我们要依照技术，依照这个技术，还是要依照年纪来去做排序？应该是年纪。这边是不是就变成从久远开始排到现在？好，所以在这边我们看到了什么事情？那个连续性，这样才是公正的，可以哦。连续性，2015年第一季、第二季、第三季、第四季，一直到2018年第三季都已经有新闻公告了。好，这等一下我们再去谈，因为我们先把那个基本的一个大数据分析，你看现在是不是跟刚刚就不太一样了？好，所以在这个地方我动了几件事。第一个，我用连续性，因为我一定要去时间一定是连续性的分析。好，再来，所以点选它，点到季，可不可以点到月？当然可以，这就是月咯。好，哪一年哪一季哪一月，然后接下来呢，我们再去看这边我们要把没有的资料照样呈现，没有的资料照样呈现，是不是在轴的一个设定？所以轴第二是不是点选轴这边显示没有资料项目？第三，我要做排序，因为它预设是从2018排到2015，所以是在这个地方点选，然后排序依照什么年季月这个排序，而不是技术。好，那请你们现在动手来去做这样子的一个分析，了解连续性分析的意义。